在澳门人的眼里，它是一直有很高的评价。澳门乐宫饼店的 Lucky Cookie 腰果曲奇，它上面还有一颗腰果，这个颜色很漂亮这个金黄色的，很厚它会比我头还厚。不要瞎掰好吗？很松软，有些人会觉得很像是吃奶粉，你喜欢吗？有点空，它很快就碎掉。不知不觉会再多拿一块，对不对？很危险推荐的程度几颗星？我觉得偶尔吃一下的话，我们可以给到4颗星。那你觉得老人跟小孩会喜欢吗？小孩什么都蛮喜欢，老人就什么都蛮喜欢。买呀，多买开喏，我菜钱，想几节点时间，怎么调？有，都对呢。没有好吃咯。他说每片大概是50到56大卡，对，所以这种东西，我是觉得小孩子吃应该蛮健康的。它的成分是腰果、面粉、牛油、鸡蛋和糖。推荐本大家，可以讲你去澳门就做来买。